防疫指挥官陈时中说，不排除新冠肺炎会有流感化的趋势。来看看相关的新闻内容。回到现场，有关这个新冠肺炎会不会变成流感化？事实上，柯文哲柯市长在今年的大概二月还几月的时候就有讲过，说要注意这个趋势的哈。这个趋势在防疫上面到底有什么样子的一些重要的价值，全民必须重新加以认识。我们稍后再谈。我们开始先谈一下，因为防疫造成的一个非常重要的焦点讨论就是彰化事件。我们来看看相关的最新的新闻报道了哈。这个政风调查彰化的这个检测的事件，引起国内的很多的讨论以及政治上对立。陈时中开口说，这只是小瑕疵，并没有违法了哈。这个说法一出来之后，终于让很多人松了一口气了哈。那么前几天的这个高度的舆论动员，那么打得这样迷迷糊，到底是在打什么事情了哈？大家想要回溯一下，这件事情是一开始就有避免的可能性，还是一定非得走完这个血腥的政治风暴的路程呢？我们再来看一下了哈。相关今天苹果日报的报道说，万人的验血清哦，那这份报道啊，这份报研究报告，台大公卫院啊，并没有如期在24跟25号提出最后的这个检验报告的内容了哈。那大家都引起很大的揣测了哈。陈时中就质疑陈秀熙老师说，你没有需要盖牌呀，哦，没有需要盖牌呀，就拿出来让大家看一看你的研究结果是什么。那台大公卫的教授说，部长你只要说一下其中报告就能提前发布。似乎在这个议题上面双方还是没有共识啊，提出来好看看那有什么要紧啊。但是陈秀熙说，部长你说一下我就拿出来，似乎有人在挡你不要报告，但有人也说没关系你就拿出来呀，似乎还有很多疑云啊。相关的报道里面这个也很有意思，彰化检测移工移先招标，好，然后再去做后续的经费的申请，那申请百万元惹议了，那这个细节彰化的部分有一些回应，也跟卫福部跟这个劳动部都有做一些回应，他说事实上两个案子是不同的案子，不能把它比对在一起了，那这个就立刻就传出一些相关的网络上的争议，万人血清试剂经传是用大陆货，那彰化县卫生局公布来说是台大公卫学院跟医学院共同提供的，而且这个试剂是来自瑞士的药厂。看似一个不经意的新闻，重点是什么？不仅把你抹蓝，把你抹绿，还要把你抹红。哦，一个单纯的中华民国台湾的防疫事件，为什么会引入这么多的政治动员议题？听听博弈的意见。我认为这个案子一开始最大的问题是起源于陈时中使用了政风调查。政风这样子实际上相当敏感，一般来讲，对于我们一般的不管是公务单位或者是我们的市议员、民间单位、民意代表单位啦，用到政风两个字，原则上我们都认为它有弊案了，是我们才会动用政风来调查。那不管结果是有或没有，政风两个字的确是不只会让我们的公务人员担心，也包括了很多人都在看他的结果报告。所以当时陈时中用了政风来调查，当然他的讲法有很多种，可是对于我相信对很多医界而言，尤其是对于很多包括像彰化他们那些的卫生局的一些局长，他们内心应该是觉得会有一些紧张或者惶恐，我认为造成大的问题。啊，延续他后面的这个所谓政风调查完之后，陈时中现在定调了，有一些小小的问题，但是没有违法。那变成说，开始从政风调查到结束政风调查的话，陈时中都把它讲完了。他一开始认为有问题，到后来认为没问题。那我觉得，实际上这个部分现在结果证明是没问题，重点在于政风调查完结果之后，我们台大公卫到底要不要把这所谓的这个血清的这个资料公布？我认为变得很大的问题了。是，对我而言，我当然会觉得说，如果你有这个资料，你就公布啊。因为当他现在不公布的时候，会造成社会的对立。因为两种会有极端的想法的人，一种认为就是，你看吧，大家说你们要补塞要补塞，实际上一定是什么都没有，所以你们不敢公布，是这一方的想法。另外一方就是啊，一定是你们党政府对不对？知道这个补塞问题很严重，很多人是有阳性反应的，是，所以你死都不让我公布。那现在感觉起来，双方只会把对立升高。我认为这个对台湾未来的防疫走向是不好的。所以您认为，既然是一个有科学基础以及信度的研究报告，何妨我们就把它报告。我在上礼拜我也提出这样的观点哈，大家重新在这个所谓报告的基础上，而且我所了解，
不止只有彰化这份哦，彰化这份是跟中研院跟台大工卫所研究的，另外还有其他的单位在做。对，没错。我觉得报告就拿出来，从陈时中指挥官开始，带全民共同解读这份报告的意义，我们重新调整我们的防御的步伐。防疫本来就是中央地方，李秉义医师今天也讲了，对对，因为陈忠正讲不说盖牌，那李秉义今天受访，他是说他觉得没有到盖牌这么严重，是他只有说研究伦理的部分要厘清完 ，IRB 的部分，对，他说要把厘清好，然后他也说台大在研究伦理这个部分研究。他能够透彻完，或者是把一些所有的该澄清的部分都处理完之后，台大之后本来就一定会公布。是，那我认为现在既然有这个争议在，那我觉得尽速，包括陈时中，包括中央，能够尽速让台大把研究伦理厘清完，尽早把这个答案公布给民众。因为我觉得不管到底有没有阳性，或者多或少，是我觉得不重要，重点是让民众了解到台湾现在真实的情况是什么，这才是最重要的。OK， 好，我也赞成博宇这个看法了哈。今天苹果日报在这议题上面提出了一个社论，它的标题写得很好，说乡民勿变专家，专家勿变乡民。相关内容，我等一下跟大家做一个快速的报告。我先拿一个我立刻用手写的手板。我这年看这几个字，我非常的 piss off， 真的被激怒了。我想骂脏话，而且很多都是我认识的朋友，书念的都很好，说你们等着看，脏话的相关弊案的证据呼之欲出。我在我们的群组里面用一个很不得当的回应这个问题，我说是阳痿还是早泄，一呼就出哦。等有证据你拿出来，我绝对站在你这边。可是问题证据还没有，就不要做很多想象力暴力的引导。哎呀，怎么样哦？吼，那个安哦，不需要。大家在防疫上没有蓝绿的差别，就算有专业的见解不同，让真正的专家讲话，好，让他们在一个合理的、透明的平台上面去争议、争辩都没关系。最后由陈时中总统信任的部长你扛下最后的责任，我们就挺你挺到底。忠贞节制过程不要拿来做政治动员。不好意思讲一个实在很难听的什么这种黄色笑话了，不要再讲这什么呼之欲出，那几天的出来了没有？也没有啊，很奇怪了。我们看这个报道，他说有效的政策应该要持续并且机动的修正，写得很好啊。部长目前所领导的国家防疫真的是一个有效的政策，不然我们的成绩单怎么那么好？只不过如果不同意见的话，中央、地方或是不同的学界的学派的见解，我们机动修正嘛。哈，他说，可想而知，原本是基于强化台湾防疫哦抗疫能力的公卫专业领域的议题，旋即从多个答案的复选题变成只有唯一正确的单选题，再进一步变成了是顺时钟还是逆时钟的是非题，甚至闹成荒唐的蓝绿颜色的题目，以及抹红一方的涂色的把戏，意气之争取代了专业以及人际的尊重，口舌之快啊，比对抗疫情形啊，比对对抗疫情更严重啊，更重要。党派对立与泥巴战，则更等而下之撕裂的社会情绪争辩，无助于专业理性最后产出的结论。哈，这么一段话我把它截出来了。哈，他说情绪争辩无助于专业理性的结论。然而今天的台湾，或甚至这个世界，往往是乡民变专家，专家变乡民。原本应该可以理性和平讨论的议题，却由于专家乡民的角色混淆，以致情势更形复杂。因此，当中央疫情指挥中心发现，为什么要用发现？他已经做了好几个月，你最近才发现，所以很多人不服气。但是我觉得也不要动义气了哈。过去或许尊重你做，但后来如果发觉不对，好好沟通了哈。彰化县卫生局对无症状居家检疫者做核酸检测，决定动用政风单位调查，看博有相关的看法。本来只是行政与专业层面的歧义，却由于相关当事方不知是沟通技巧欠佳，或出于防卫心态，言语中出现了火花。媒体报道后，大批乡民加入论战，不但使得口角升高为打群架，甚出手也失去了节制了哈。真的是一场失控的一个网络风暴，网民开始，乡民开始以否定或阴谋论哦，另一方的动机，甚至毫无根据，以错误的讯息攻击不同意见者而失焦的讨论，则带动起专家学者这个群体部分人的火气，少了修饰的言辞与情绪的耐性与礼节，在习惯
而习惯在网络上寻找民意或带动风向的政治人物，又不甘寂寞的参战表态。执政党固然强力捍卫中央疫情指挥中心，国民党则竟然想串联蓝营县市长都跟进彰化模式，这真的是莫名其妙啊！这些循着政党板块划分的言行，不但无助理性的讨论，还在已经够火爆的乡民论战上撒下大量的燃油，恶性循环已经开始了。听听保证你一件。其实的确是哦，就像刚刚这个博弈议员这边有提到的，因为当时去启动了这个政风调查，真的会让大家马上有一个对立的情况就出现。但我当时其实有在节目上面有提到说，你去启动这个政风调查，你要去调查整个程序有没有出问题，我觉得也 OK。但是它其实少了一个步骤是，如果当时好好的去跟彰化去探讨一下说，到底对于这些没有症状的年轻人，我要如何事先去预防？这个可能是他在多这个步骤的话，会让大家更加的去信服他，然后甚至会更加的去认同说，哦，那的确我们应该去把整个流程去把它重新的可能 SOP 化或什么的。那现在呢，已经调查进入到这个第二阶段，大概还要需要5天的时间，那会持续的去做这个进行。那我想再回来讲一下，因为其实当时柯文哲主席他就有提到说，在2月的时候他就讲到过，其实在这个新冠肺炎呢，他是不排除可能会有流感化的一个趋势的。那这件事情其实当时他也有去提到说，大家可能要更加的机动化一点，包含各地方的政府那个机动性要提高非常多。当时其实大家已经降低戒心，觉得这个肺炎感觉好像已经没了，但其实全世界都还在进行当中，只是因为当时其实台湾的防疫做得很好，所以让大家感到说，好像已经没有什么事情，所以大家可能口罩也脱掉了，或是呢，就是跟大家近距离、社交距离没有特别去保持。但是呢，当时柯文哲其实有提到说，等到疫情，他当时其实预估说，可能秋季的时候会再卷土重来。那现在看起来，是不是已经开始有点慢慢的快要进入了？合并季节型流感那个在临床的判别上要更谨慎，会更加的困难，所以更需要全民一致的团结了。说真的，是没有错。所以其实当时就是柯文哲有提到说，其实各地方政府如果等到这个疫情又开始出现的时候，比方说你是不是这种多人的场合，你要开始的去做限制，或是其他有一些比较提高层级去预防这件事情，其实那个机动性都要非常的高，所以大家真的现在要开始慢慢的再重启到当时那个有点紧张的那个状态。我觉得那个就是防卫的心还是要有的。是 OK， 这个警觉心绝对不能松懈了哈。说在台湾交出这张防疫成绩单真的不简单了哈。在我们的群组里面，很多公卫的专家跟医学院的老师们，他们事实上也都可惜说，这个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危机。就像丘吉尔讲，不要浪费掉一场美好的危机。彰化事件，你可以当作是一个危机，是我们内部在防疫的路线上的某些危机，但是真的不要浪费它。从这个地方重新检讨我们的防疫政策哦，机动性的、补强性的，比如说中央负责接高飞球，地方接漏网的滚地球，对不对？中央地方形成了什么防疫的天罗加地网，这才是正确的心态了哈。最近有几个讨论，在也很多人在讨论，有人在骂说哦，说不过这两个就全民普筛了，的确哦，全民普筛成本太高，而且在公卫的防疫效率上真的很低哈。我所知道台湾并没有人主张全民普筛，但是入境普筛有没有？有，像侯友宜等等很多老师都主张这个，但是入境普筛也不是全面，他认为要选择高风险的入境国家或区域，比如说最近我们就是菲律宾了哈。那彰化在做的是精准普筛，他在地方针对入境的人再去观察哪些人，比如说最近全世界的焦点就是年轻的无症状的感染者，包括 Nature 杂志，包括 WHO 的专家会都认为说这种人是传染性最高的人，所以针对这些人，再去做一些补强性的这个叫精准普筛哈，所以在讨论上不要把它弄混了了哈。OK， 指挥中心，我们上这条九月公布高风险国家名单，入境全面普筛，有啊，有在做啊，哪有没在做？现在是菲律宾做，以后要不要多做，还是不要做？我尊重指挥官你的判断，但是目前有在做，不要乱骂了哈。OK， 好。我一个云友在我的脸书留言说，还好他，这个他就是被彰化抓出来那个小朋友，15、16岁，年轻无症状的感染，说还好他被检测出来，不然3天后这个小孩就可以在社区里面啪啪照。好，你说程序不符，有没有贪赃枉法抓？我没有意见，但是他所形成的某些意义，不要一竿子把它否定了哈。如果这个小朋友回到社区里面去传染了给其他人，无辜者会更多了哈。我还是强调要守法，但是好好讨论，不要立刻就戴红帽子了哈。OK， 来，不好意思，请说。我想稍微补充个重点，其中政风调查意义在于什么？其实一个最大的意义在于中央不信任彰化的卫生局。
因为陈总讲很清楚，他希望找第三方公正的单位来查这个事情。是，可对我而言，我认为防疫的这个部分，民党不管是任何颜色啦，民党从一开始年初到现在，我认为防疫是非常好的，包括陈时中。是，所以包括连国民党内部都知道，对于疫情的状况，原则上你不要去打他，因为这是没有意义的，而且让国家安全。所以包括刚才讲的串联十四个县市，那个都没有意义的，那个是谁讲的？我不要党中央，党中央要下一个。我有一个立刻说。没有这个事情，对，没有这个事情。要跟中央形成合作关系、啊，原则上已经定掉是希望能够从民生经济方面来重新找到一个论述的点。但是防疫的部分就是好好的维持的，让台湾继续保持安全，这是我们党中央的定调。虽然说他找到政风之后，代表中央不信任地方，地方跟中央感觉起来有点隔阂。对于防疫的部分而言，如果地方跟中央不能够同调的话，我认为这是一个非常危险的部分。而我也认为，地方政府不管是蓝的执政或绿的执政。原则上都不会去违逆中央的太大的一些政策方向，因为很明显的，他的成绩单拿出来了，陈时中的满意度90%，非常非常高，不会有人在这时候去做出觉得故意要找你麻烦或故意挑战你的事情。其实我认为在地方上，如果有各的专业的见解，他们认为他们想要做某一些的测试或检验的时候，我认为中央能够用比较好的方式，像是这回政风调查，你怀疑他，我认为你觉得不用让政风调查，你直接请他上来说明就好了。你再请那个彰化的卫生局提供报告说明为什么这个流程，包括你做了多久，我相信对于卫生局一定会提供给你，而且我最在意就是说，如果有贪赃枉法，我绝对陪着大家一起去追究。但不要现在都讲呼之欲出，没错，我对这四个字非常感冒。他已经预先设定了结果了，他还做这个事情，我认为没有必要。有证据绝对办，我一定站在你身边一起讨伐。抗议的血汗钱，你给我拿去 A 在私人的口袋里，不容忍，叉叉叉，你怎么骂出来？但是等证据出来，不要引导性的带风向，那。